看见对对唱情歌拢没有四目相交的。我是惊你出错啊！好，开始赞，碰过去唱的很好。哎，刚才我两位迄音吼，后边合音，甲你播过，啊那无。伊先咪搞我咯，哎，这是我第一次听你唱 live， 觉得哎，觉得感觉哎，感觉真的很棒。我听唔到，我第一次听你唱烂了。我坐起来，现场嘛，哎，现场，真的真的，这个感觉好不好？对对，跟这个江蕙两个人好好的合作，你们需要看尬这个。什么看尬？免个人足搞的啊！你都不要人乱了，唱了不好。我跟你讲哦，真正不要唱歌的人，这 pose 规大堆。那要唱歌的人是两个徛唱，当天我足感动的。你不要唱啊嘞！你看了嘞？啊，规做 pose 啊！我演技取胜啊！我不靠外形的、啊。你靠外形就完蛋了，我跟你讲。我也不靠歌声的。好了，来来来，然后这样。我两个好话。嘿呀、啊，好好再唱一首歌。来介绍一下情歌的哈，梦中的情话。这是你的 CD 里底，伊讲你对情的歌。对。啊，有拍 MTV 嘛？有。哇，两个画面叠来叠去，好棒哦！你俩在叠来叠去，你有看啊？有啊。哎呦，好好看，好。你后边卖叫我唱一条，我就不要跟你唱哦。梦中的情，我学起来，好不好？你学起来，好来。怎样在找，阮犹原甘亲切。梦中叮咛的话，虽然只有几句话，予我温暖在心底，真想要来用心交陪。梦中的情话，啊是真是假？让我有重新出发的机会，初恋的滋味也奇怪，就让感情来冷静体体。只要咱相爱过程美丽，就是缘分安排一切。感谢天的成全体会，让咱有一摆相爱的机会。感谢你对我这坎坷，让我有重新出发的机会。初恋的滋味也奇怪，就让感情来冷静体体。只要咱相爱过程美丽，就是缘分安排一切。感谢天的成全体会，予咱有一摆相爱的机会。感谢你对我这坎坷，予我有重新出发的机会。初恋的
全体。